那这一讲呢，我们来讲一讲声音的导入。我们在 Scratch 里啊，每一个角色或者是这个舞台都可以给他们添加声音。有了声音之后呢，我们可以让作品的效果更加丰富。那怎么导入声音呢？我们选中角色或者舞台之后那我们找到左上角的这个声音的这个卡片，然后点击它之后呢，就可以打开声音的编辑窗口。那默认每个角色都会有一个声音，比如说小猫角色它就会有一个喵的声音。我们点击这里的播放就可以预览这个声音。那这里是编辑声音的一些这个工具这个在2级才会考到那我们看一下，每个角色里面一般都会默认带有一些声音那背景里面也是会有的。好，那如果我们不喜欢这个声音，我们可以把它删掉然后点击下方的这个选择一个声音。那又有4种选择方式添加声音的方式，它和我们的角色背景是一模一样的。你注意看4种方式。那比如我们随机来一个声音从声音库里面这是一些乐器的声音OK， 然后呢，我们添加的声音呢，你要注意它只会出现在当前这个角色里面如果我们切换一下角色看一看那刚才的 C2 bass 就不见了。那这个里面的这个 Glug 声音在这个角色1里面也是没有的那舞台也是同样的道理波的声音只存在舞台当中。OK， 那我们添加完声音之后呢，如果我们想要让它播放声音怎么办呢？这是预览的方式。那如果我们想让它播放声音呢，我们需要用到代码块。我们注意看那在这个代码卡片里面我们找到这个声音声音标签，那里面有一些和声音相关的代码块那最常用的这些我们注意看这些都是一些和声音相关的代码块，我们可以一个个来看一看。比如说，那最常见的最常用的就是播放声音和播放声音等待播完等待播完。我们先来试一试它这2个代码块呢都可以播放声音，但你注意它们有什么区别我们点击播放声音，它只会闪一下，声音会在播放。那我们点播放声音等待播完，注意它的这个黄边会持续一段时间。那播放声音的作用我们在下面加一个代码块那就是在播放声音以后马上执行下面的代码块。比如说我们点击它，所以看小猫会说你好并且声音也同时在播放。那如果我们把这个代码块放到播放声音等待播完的下面呢，它会等到声音播完之后再执行它下面的代码块那这是它们的一个很大的一个区别。那其实这些区别呢存在于很多其他的这个代码块里面我们就不一一多说。那我们还可以调节这个声音的效果使用这个将音调、音效、设为或是增加都可以调节那设为和增加的区别就不多说了。设为就直接设成一个指定的这个值那如果是增加呢，就是在原来的基础上再增加。那我们除了可以调节音调、音效以外可以调节音调、音效以外还可以调节这个左右平衡OK， 那这是音效的调节那我们还可以调节音量这样的话声音就没了我们可以把它调节一下音量这是设为那么同样的我们也可以是用将音量增加那这个数字呢其实都是百分比的意思都是10%这样的一个意思。好，那这里还有一个清除音效代码块和这个停止所有声音代码块，这2个代码块的作用是不一样的。我们试一试播放声音停止所有声音的话呢，它就是可以直接停掉你当前正在播放的声音，但是它不会清除音效。那如果我们点清除音效试一试我们先播放一个，现在是这样的声音，我们点清除音效音效就没了，声音就变了那如果我们将音效调一下，点
点停止所有声音，音效是不会变化的，但声音会被停掉。好，这是和声音有关的一些代码块哈，代码块。好，那关于声音的介绍就到这里。